是新德凯奥特曼首次与前辈杰德并肩作战的画面之一。当杰德第一次见到德凯时，还把他当成了戴拿奥特曼，给他鞠躬行礼。而他们此次面对的敌人，正是死去了几百年的雷布朗多星人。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故事开始，只见德凯正在孤军奋战保护地球。正当德凯与斯菲亚合成兽战斗之际，一个黑洞突然从身后产生，来不及躲闪的德凯就这样被吸了进去。画面一转，来到未知世界的邹大一脸懵逼呀、啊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要做什么？还好此时哈乃次郎为他消除了眼前的疑惑。在刚刚那场战斗中，你被黑洞吸入吞噬，并来到了另一个平行时空中。话音刚落，一个机器人来到此地，向邹大非常友好的行礼后说道，他想与邹大同行，因为他不知道自己是什么，需要在接下来的旅途中寻找如何活下去的方式。见机器人没有危害性，邹大便答应了下来，还给他取了个非常中二的名字。よし、お前の名前は今からマウンテンガリバー25だ。与此同时，一场激烈的战斗正在此平行宇宙展开。只见赛罗、杰德、泰迦奥特曼正在奋力抵抗着怪兽。在数回合大战后，杰德一个大逼斗直接将最后一只怪兽打倒，而他正是被雷布朗多附体的怪兽。而面对雷布朗多的灵魂，肉体攻击完全不起作用。战败后，雷布朗多开始寻找下一个栖身之体。为了不让其得逞，三奥只好分头行动。画面一转，德凯和二五正手拉手在宇宙中闲逛。然而就在此时，追击雷布朗多的杰德奥特曼半路遇袭，被怪兽逼到此地。见到德凯的一瞬间，杰德误以为是该溜子戴拿前辈呢。戴拿？戴拿？いや、俺はデッカーですけど。デッカー？あ、はじめまして。僕はウルトラマンジード。あ、ご丁寧にどうも。还没等两奥聊上几句，怪兽便冲了上来。情急之下，两奥只能先把怪兽解决。德凯把二五安置到一处安全地方后，他便放开了手脚，变成奇迹型与杰德并肩作战。在两奥联手下，怪兽很快就被其消灭。在得知了德凯的事件后，杰德表示自己会帮助他，将他送回到自己的平行宇宙。可现在呢，事态紧急，必须要把雷布朗多找到，所以送你回家还需要段时日。听到此话的德凯决定先帮他一把。可就在此时，一大群怪兽再次出现，两奥只能再次迎战。刚经历一场大战的两奥体力已经明显不支，很快便被打倒在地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二五站了出来，开启战斗模式，瞬间就将在场的所有小怪秒杀。哎呀，不仅拳脚功夫了得，甚至还表演了一个空手抢白刃。看到如此厉害的二五，后怕的德凯赶忙上前质问他的身份。原来二五是由一个神秘的科学家制造出来的，但在二五启动的时候，那位科学家却消失不见了，所以二五就如同白纸一般，既没有被输入善意之心，也没有被输入恶意之心。科学家想让他自己思考，做出自己的选择。在跟随德凯这一路来，他身上的善意之心慢慢在二五程序中萌生。还没等二五说完，天空突然电闪雷鸣，下一秒雷布朗多出现在此处。只见他释放出一道紫色闪电，将邪恶之心植入到二五程序中。二五瞬间向两奥发动进攻。完了完了，神一样的队友变成神一样的对手了，这下该如何是好呢？